你阿伟，你忘记这个怎么玩了啊？断掉了耶。哦，那你要我帮你扶住吗？Diego。好 ，Diego。好 ，Diego。哎呦 ，Go Diego。什么剑啊？这个剑啊。拿不起来。咻！又要爬上去了吗？要。从这里爬。不是，我从这边跌了。这里要冲。加油！加油！来。要做到。哇，有蚊子爬到你身上了。你有看到吗？有啊，它要叮你耶。因为晚上呢，它要出来了，蚊子要出来了。你要喂，这个太难了。哦，有抓到吗？这下一个。哦，好难哦。我们要怎么通过两个呢？你要把你的那个徽章放在口袋里，才会比较好通过。你把你的那个妖怪徽章放口袋里。妖怪徽章是宝可梦徽章。哦，宝可梦徽章要放在口袋里，这样你手才可以抓。你看，哇，你掉下去喂大白鲨了。我看。因为没有踩好，你看。徽章。徽章。